原标题：中国原子弹首爆成功后，蒋介石在台湾说了五个字。二战结束之后，世界主要发达国家纷纷开始研究原子弹，紧跟美国之后，苏联、英国、法国都相继爆炸成功。1951年下半年，法国科学院院长、世界著名科学家、诺贝尔奖获得者约里奥·居里，他是居里。